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接下来为您带来97年学测多选8。那这个题目是关于等差、等比数列的一些性质探讨。那开始之前，老师跟你分享一个本人解题多年的一些心路历程。好，在做多选题的时候呢，如果你数学层面完全没有办法解题，就说这题你是不会做的。想要瞎猜，快要交卷了，那就算要瞎猜，也要猜得有所根据，好，有所道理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分享一个所谓的心理层面解法，是这样子的。如果做多选题5个选项的时候呢，可以先对选项做分类。比方说像这题来说呢，各位同学稍微看一下，用心感觉，你就会发现说1、2选项是一类的，3、4选项是一类的，第5个选项是孤立的。通常来说呢，这种孤立的选项它会是错的。好，如果分成2个、2个、1个的时候，那个1个的通常是错的。再来是说2个一组的时候呢，有2种状况，一个叫连贯式的，一个叫对仗式的。连贯式指的是说这个选项是有先后顺序的。对仗式指的是说这2个选项的语句结构是雷同的，所以这题来说，1、2选项是对仗式，3、4选项还是对仗式。那我的经验是说，如果是连贯式，答案要同对同错，就都是对的或都是错的。连贯式同对同错。那如果是对仗式的时候呢，通常会一对一错，好，做一个比较，一对一错。好，所以如果单纯要瞎猜的话，这个题目是1、2选项猜一个，3、4选项猜一个。选项5不要猜。好，那我们待会来看我的预测准不准。好，开始喽，做题目。A1、A2、A3是等差数列 ，B1、B2、B3是等比数列。请问你下面5个选项哪些是正确的？开始。有没有可能 A1 小于 A2， 同时 A2 也大于 A3？那它是不可能的，因为等差数列呢，它必须要是递增，要么就是递减，否则就是不变。好，你不能忽大忽小，为什么呢？如果你公差正的时候就越加越大，这叫递增；如果你公差负就越加越小，这样叫递减；如果你公差是0，就每一项都一样大，所以不可能一下增一下减，这种状况的等差是做不到的。所以选项1不对。那反观看到选项2喽，同样的一个问题，第2项比第1项大，第2项也比第3项大，在等差做不到，那在等比做不做得到？好，那它是做得到。为什么呢？同学，您只要思考一个公比是负的状况，你就发现它是合理的。好，公比是负的话，就一正一负，一正一负，所以就会忽大忽小，啊，忽大忽小。所以只要取公比是负，这个选项自然是可以同时成立。同学可以按暂停，自己举一组数据看看。再来是选项3，若 A1 加 A2 小于0，则 A2 加 A3 也会小于0，对吗？好，行，所以做多选题的基本态度是这样子：对就要永远对。错，只要可以举一组反例，就算它错。我们来试试看，对于这个选项有没有办法举反例啊？好，那我现在举一个反例，其实蛮 easy 的。比方说-3叫做 A1， 比方说1就是第2项，比方说5就是第3项。那这个时候我的公差是4，好，公差是4。然后呢，这时候前2个加起来的确是小于0的，可是后2个加起来就没有小于0哦，它是大于0，所以就轻松的推翻掉这个选项。所以选项3是不对的。错，只要可以举一组反例就算错。练习举反例的能力，在学测其实还蛮经典，还蛮常考的。好，请看选项4，如果 B1 跟 B2 相乘小于0，那么 B2 跟 B3 相乘会不会跟着小于0呢？好，那这个选项对还是错？思考一下。好，请注意哦，如果 B1 跟 B2 相乘小于0，那是什么意思？代表这2项一正一负喽。如果这2项一正一负的话，是代表说公比是负的。如果公比是负的，那的确就是正负正负正负这样排了。所以如果的确是正负正负正负这样排的时候，那2跟3是不是又是一负一正？所以这个选项自然是正确。好，如果想要讲的再严谨一点，请看它右手边的说明。想要讲的再严谨一点，我们不妨这样考虑，我们就把这个 B2 写成叫做 B1， 好，乘 R。那么 B3 自然就是 B1 乘以 R 平方。好，这是所谓等比数列的一个定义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看，因为 B1 跟 B2 相乘叫做 B1 跟 B2 就写这一句，所以是 B1 平方，好，再乘上 R。这个东西题目说小于0，各位，平方是大于0的，所以如果平方再乘 R 小于0，是代表说 R 一定小于0。如果我们的 R 是小于0的，如果我们的 R 是小于0的，那么 B2 再乘 B3 要怎么写呢？
，b2 乘 b3把这两式相乘，得到的是 b1 平方乘上 r 的3方。请注意，平方的地方还是正 ，r 如果小于0，那 r 3方自然也会小于0。所以选项是被我们确认，它真的是对的。好，诚如刚才的预测，1、2选项对仗型一对一错。好，3、4选项对仗型一对一错，合理吧？好，请看选项5。如果 B1、B2 这个 B3 三项都是正整数，而且是 B1 比较小 ，B2 比较大，那 B1 一定整除 B2。题目就是说，如果它们都是正整数，而且是递增型的正整数的时候，那么第一项一定是第二项的因数。好，这句话对还是错？那事实上，其实只要举一个简单的反应，就会发现它是不对的。你举那个公比是分数的状况啊，比方说4、6、9，这一项如果是4，这一项如果是6，这一项如果是9，各位请看，4、6、9是正整数，而且4、6、9的确第二项比第一项大，那这个公比是3/2嘛？你看这个时候4就没有整除6，因为4不是6的因数，所以选项不对。所以诚如刚才的预测，的确是孤立的选项给它错啊，所以此题又被我们的这个心理层面解法侥幸命中了。答案请选2、4。关键是什么？关键是要注意这个等差跟等比它的递增还有递减的性质。